大家好，我是张红。唐诗是最美好的文字，让我们一起读唐诗。今天我们分享的这首诗，据说啊，是现存唐诗中最早的格律完整的五言律诗《野望》。东皋薄暮望，徙倚欲何依，树树皆秋色，山山唯落晖。牧人驱犊返，猎马带禽归。相顾无相识，长歌怀采薇。野望的作者王绩是绛州龙门，今山西河津人。他生活在公元585年至644年之间，跨越了隋唐两个朝代。他是隋末大儒王通的弟弟，王通的孙子就是写下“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”的王勃。大家看，这绝对是一个诗礼官宦世家呀。王绩自幼好学，博闻强记，15岁时便称为神童仙子。成年后顺利步入仕途，但他生性孤傲，嗜酒如命，3次入仕又3次退后，他写出了大唐开国第一诗《野望》，以一己之诗对抗隋末初唐时的浮靡文风，被后世尊称为山水田园诗的先驱。前面我们说到《野望》是唐诗中最早的格律完整的五言诗，那么律诗是什么呢？简单的说，就是讲究声律对仗的诗歌，通常每首8句，每2句成一联，习惯上称第一联为首联，第二联为颔联，第三联为颈联，第四联为尾联。每首律诗的2、3、2联及颔联、颈联的上下句惯例是对仗句，首联和尾联可对可不对。总的来说呀，格律诗在声律对仗方面有很多的规则。明末清初，一位戏剧家李渔专门编了一本《笠翁对韵》，帮助人们熟悉对仗用韵，组织词语，什么天对地、雨对风、大陆对长空等等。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试试看。我们来读《野望》，首联东皋薄暮望，徙倚欲何依。东皋的意思是东方的田野或高地，多指归隐后的耕地。陶渊明在《归去来兮辞》中就这样写道：等东皋已书向，临清流而赋诗，一副闲情逸致的神态。但到了他的忠实粉丝王绩这里，就有点悲凉了。傍晚时分，在夕阳下徘徊，像一只飘渺的孤鸿影，找不到栖息的地方。紧接着，2、3联用了非常极致的对仗，铺排出诗人眼中的秋色秋景。大家看，树树皆秋色，山山唯落晖，层层树林都染上了秋天的色彩，重重山岭都披着落日的余晖。读这句的时候呢，要注意叠字的读法，树树皆秋色，山山唯落晖，要很清晰地读出来，让人仿佛看到了每一棵树、每一座山。大家看，像不像浓墨重彩的油画呀？紧接着诗人把镜头拉回来，我们就看到了近景，牧人驱犊返，猎马带禽归。这个归字多么美好啊，大自然的一切都有归处，可诗人自己呢？这四句远景与近景，光和色，动与静，完美的结合，勾勒出了一幅美丽的山水田园画。但是诗人笔锋一转，在最后写道：相顾无相识，长歌
怀采薇。环顾四周，没有一个认识的人，世人不禁在肃杀的秋风中长啸而歌，怀念起了古代采薇儿时的隐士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讲一个斗酒学士的故事吧。王继好酒是出了名的，自称一天可以喝五斗，所以取号为五斗先生。他一生做的都是芝麻大的小官，每次他谋职也好，辞官也罢，都不是为了名，也不是为了钱，而是为了酒。隋文帝时呢，他中了举，因为在京城做官喝酒不便，自己请求到了扬州，结果啊，整天喝醉酒误事，因此被弹劾。他一怒之下，把发给他的俸钱堆在县门之外，趁着夜色驾轻舟逃走了。转眼到了唐朝，唐高祖召集前朝官员入职，王继代召门下省。他弟弟很看不上，王继说：“你别看我挣不到钱，可每天发三升好酒呢，喝好了不必啥钱啊。”管俸禄的陈叔达是王继的老朋友，听到此事说：“嗨，三升酒哪能留得住王继这样的人才啊？”就做主每天给他好酒一斗。于是王继就得了一个雅号，叫斗酒学士。东高薄暮望，西倚玉何依。树树皆秋色，山山唯落晖。牧人驱犊返，猎马带禽归。相顾无相识，长歌怀采薇。